Professional Learning Program 是澳大利亚教育部门或者老师们在职的学校给老师们提供的关于教学的学习课程。PBL 课上经常会出现你为什么要当老师的环节。大多数老师会描述一个自己曾经喜欢或者崇拜的教师形象。我为什么当老师呢？因为我曾经遇到过一些看不上偏科学生，看不起外地学生，只看成绩不懂教育的老师。我想做一些改变。Hey, 我是阿图，一边在澳大利亚教中文，一边怀抱有教无类的梦想，并正在为此努力的教育博主。大人们都在抱怨现在的孩子越来越不听话了。其实孩子的生长规律很相似，但是随着社会进步的速度越来越快，家长和教师对孩子们的要求越来越高，所以不是孩子们不听话了，而是很多家长和教师的教学方式还没来得及更新。这期视频聊一聊管教和控制，鼓励和表扬，课堂管理的小技巧，最后推荐三本书。视频的文字版会发布在微信公众号外地老师阿图。坚持看完这期视频，解锁今日份的成长吧。第一，管教和控制的区别。不要说话，不要吃零食，快去写作业，快去整理书包。以上这些是家长希望孩子们快速完成的任务，有时候也会伴随奖励和惩罚。上课不要说话，不然就让妈妈到学校里来面谈。快去整理书包，整理完就给你糖吃。这些行为都是在控制孩子，他们或许可以在威逼利诱下完成任务。如果再遇到类似的情况，可能还需要成年人再次提醒。奖励和惩罚的次数用得多了，也可能会失灵。所以我们要试着管教孩子，而不是控制他们。说说三个容易被忽略的小细节。第一个，尽量不要用不字句，指令明确。不要说话变成保持安静，不要吃零食变成吃蔬菜水果这些健康的食品，不要走来走去变成回到自己的座位上并且安静的坐下。第二个，理解情绪但不赞同行为。每个人都会有坏情绪，这是很正常的，但如果因为自己的坏情绪做出伤害别人的行为是不能被接受的。第三，让孩子们感受到自己被在乎着，而不是给他们贴标签。遇到迟到的学生，你会说都几点了怎么才来，还是会说你这么晚来我很担心你，你生病了或者路上遇到什么事，下次记得打电话跟我说一下。管教不仅仅是让老师和家长们管理孩子，也是教会孩子们处理问题的方法。第二，表扬和鼓励的区别。陈同学作文写得很好，我们要向他学习。当众表扬是绝大多数老师的奖励机制，由于每个人的性格不同，不是所有人都喜欢被当众表扬。关于性格与学习方式的联系，也会在教育心理学的系列视频里详细介绍。不喜欢被当众表扬的学生，会为了不被表扬而故意做一些让老师尴尬的行为。其次，我们是要认清表扬的本质，就是鼓励。称赞陈同学的作文写得好，是为了鼓励其他学生更加细心地观察生活，收集素材，锤炼遣词造句的能力，坚持写日记的这些行为，而不是让大家来学习某一个人。对事不对人，不仅仅用在批评教育上，也需要被应用在鼓励机制中。另外，称赞学生聪明是最不聪明的做法。聪明、天赋这些人各有异而且很难改变的元素，不能用来比较不同的个体。相反的，我们更应该鼓励学生经过自己的努力实现目标。你这次作文写得好，我相信你一定是下了很大的功夫，写完以后也认真的修改了几遍，修改过的痕迹还在呢。继续努力，期待你下一篇作文呀。尽量用具体的语言去鼓励学生，真好，真棒，你真不错。这些话可以替换成你刚刚说的这句话里最后几个字发音很标准，你的这两个字写得很漂亮。第三，课堂管理。经常收到老师的私信和留言，希望我出一期关于课堂管理的视频。课堂管理可能是所有老师最难过的一道坎，既要维持课堂秩序，又要保证课程进度和课堂的气氛。中文老师们要面对的学生又来自全世界各地，还要克服文化冲突和语言障碍，确实会比当地教师更难管理课堂。我以前分享过如何通
过课桌椅摆放来管理课堂。今天再分享另一个小技巧，尽量保证每节课的设置是一样的，比如说打招呼、日期、天气、点名、关于中国或者中文的新闻、复习、新课、练习、写字或者手工，还有其他的一些活动。课程设置确定以后，根据每节课的内容，预计每个环节所需时间，安排课堂活动，最后准备教学工具。每节课的流程一致，会让程度不大好的学生更安心、更自信，也更愿意参与课堂。很多学生会因为听不懂课不够自信，做一些与课堂不大相关的事情，摸索自己的上课流程和风格，比准备一套 PowerPoint 或者想几个课堂活动更重要。对外汉语视频系列，虽然每期视频都有各自的主题，但是还是有很多交叉内容，需要看几期视频才能完全理解。希望各位在给我发私信或者留言之前，确保看完了所有视频，哪怕是浏览了所有视频的标题或者视频封面，再提问，感谢。第四，奖惩制度。关于奖惩制度，其实可以衍生出实用教学 APP、 特色班规、代币制教学系统等等很多主题。今天先来介绍我今年比较常用的奖惩制度。我在闪卡视频里介绍过，我中文班里最基本的四条班规是安静、认真听、手脚放好、举手 before you speak。 现在所有学生，包括非中文为母语的学生，都能听懂这四条班规，并且只要我说其中一条班规，他们都能很本能的从非常松散的状态回到课堂中。所以要先制定最最基本的课堂规则，而且语言越简单越好，有必要的时候可以把中文和学生的母语结合起来，比如我这里的举手 before you speak。 学生们能条件反射地遵守班规以后，可以慢慢地增加更多的班规，比如排队、交作业。我在课桌摆放视频里提到过分小组竞赛的方法，除了小组竞赛，个人奖励也是很重要的。我给不同年级的学生准备了不同的贴纸，遵守班规、回答问题、作业写得好好等都会有机会得到一张贴纸。学生们需要自行保护贴纸，他们可以把贴纸贴在作业本、铅笔盒、水杯、书包、 iPad 上。集齐十张贴纸可以休息十分钟，听涂老师讲故事，得到一份填色游戏。请大家看自己喜欢的视频，请大家听自己喜欢的音乐，请涂老师教我折纸，玩十分钟平板电脑，得到一个随机礼物，得到三张特殊贴纸，得到两块特殊的橡皮。这一些我都会放在冲雅的页面里，大家可以去自行搜索。对于孩子们来说，除了物质奖励，休息时间与老师一起做手工，推荐自己喜欢的视频或者音乐给同班同学，甚至和自己的好朋友坐在一起担任本周开灯关灯的工作，都是可以让他们觉得满足，让他们有强烈归属感的奖励。每一份奖励不仅仅是为了让孩子们高效地完成任务，也可以让他们实现自我价值，感受到通过自身努力实现目标以后的成就感。第五，书单。推荐三本家长和教师们都值得一看的书。第一本叫《正面管教》，区分正面和负面管教，理解控制和管教的区别，让孩子们感受到被爱，才能更有自信地成长为有责任心的社会人。第二本是《正面管教教育工具》，教育学家、心理学家共同认可并且推荐的将近50种管教方法。整本书条理清晰，方便参阅，不同的问题都有相应的解决方法，非常值得一看。第三本是《第56号教室的奇迹》，这本书更像是理想化的教育为题材的电影剧本，优质的教学成绩，谦逊有礼、诚实善良的学生，倡导彼此信任的教学环境，道德发展六阶段理论。我不想惹麻烦，我想要奖赏，我想取悦某人，我要遵守规则，我能体贴别人，我有自己的行为准则，并且奉行不悖。有理论又不乏成功实践经验的教科书式教养，还不读一读吗？第六，做一个总结。管教比控制更有效，鼓励比表扬更有力量，策划属于自己的教学流程，并且打造有个人风格的教学模式。推荐三本书：正面管教、正面管教养育工具、第56号教室的奇迹。感谢收看，我们下期见，拜拜。